如果你在深夜刷到这条视频，那算你小子掏上。它是集解压助眠于一身的雪地露营，也是深度失眠者的福音，保证你看完就能一觉睡到大天亮。代入感太强，我已经开始放飞自我了。12月的德玛西亚宛如童话世界，此时一位身材非常哇塞的妹妹拖着行囊出现在各位好兄弟的眼前。看得出来，我们的新朋友小美对眼前的景色非常满意，当即决定就在这里搭建帐篷露营。不过在此之前，得先将地面上的积雪清理一番。在现代化装备的加持下，这个步骤可以说是相当轻松。现在只需摊开加厚防潮垫，就可以开始喜闻乐见的搭建环节。得益于经常在外滚混，这点工作量可以说是轻松拿捏。好巧不巧的是，突然下起了鹅毛大雪。见状不妙的小美也是麻利的换上透明雨衣，这也让屏幕前的你大呼过瘾。而后只见她掏出与之配套的打气筒，3两下将其组装完成。别看小美是个柔弱的小姑娘，但干起活来可是一把好手，硬是凭借一双逆天麒麟臂，强行将帐篷支棱了起来。累可能是累了些，但就当锻炼身体了。为了防止8级大狂风吹翻帐篷，还得用小锤锤敲入地钉，毕竟她真的不想体验乌鸦坐飞机。考虑到帐篷的通风和透气性，他还将窗帘和门帘依次卷起。从这个角度不难看出，这间帐篷容纳1人居住，那完全可以说是绰绰有余。顺手安装上提供照明的小夜灯，就可以开始室内的布置工作。众所周知，冬天的地面相当冰冷，为了让自己体验家一般的温暖，小美先是安排了一层海绵泡沫垫，然后再铺一层干净又卫生的地毯，不仅看起来相当美观，实用性也嘎嘎到位。当然，雪天露营最重要的取暖设备也得安排上，这波操作可谓全是细节，你就好好看，好好学吧。而作为拥有2年半露营经验的女人，她还携带了这种充气式床垫，几分钟的功夫就能完成充气，妥妥的省时省力又省心。顺势安排上小清新的枕头和被子，钻进被窝试了下，更是差点爽出声。有一说一，幸好有这个电暖炉可以取暖，不然怕是要遭老罪了。不过时间紧，任务重，为了赶在天黑前完成营地的布置，小美也是再次进入工作状态。只见她有条不紊地安装好桌椅板凳，不得不说，讲究人到哪都讲究，花里胡哨的装备真是花里胡哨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直接把家搬了过来。正所谓吃饭不积极，思想有问题，出门在外可不能饿到自己。顺势组装好跟随自己走南闯北很多年的卡式炉，就可以展示她不算精湛的厨艺。由于只有她自己一个人，所以晚餐并不复杂。经典的韩式辣酱汤可谓相当经典，搭配2颗昆蛋和些许青菜，瞬间就能让人爽到飞起。虽然没有大鱼大肉，但却足以补充此前消耗的卡路里，而且还没有吃完胖5斤的烦恼。除此之外，还得搭配一杯自制鸡尾酒，好不好喝咱不知道。总而言之，这小妞就是喜欢这种口味。要知道，户外露营最无趣的就是娱乐活动太少。由于实在过于乏味，小美也是穿好衣服来到帐外，准备给自己加个餐。毕竟荒郊野岭的，就是要自己找些乐子才能打发时间。看到这，大家可能会觉得，来野外吃2顿饭，这不纯纯的瞎折腾吗？事实上，不管是忙碌的过程，还是与大自然零距离的接触，都是户外露营不可分割的一部分。这也是露营达人乐在其中的地方。悠闲的时光总是很短暂，转眼又到了睡觉时间。小美也是关掉小夜灯，老老实实的钻进被窝，在雪花的陪伴下，结束了安详的一天。次日清晨，鹅毛大雪早已停歇，周围的景色美到令人窒息。在帐篷里睡了整整1夜，小美也是迫不及待地穿好鞋子，打算熟悉一下周遭环境，遛弯的同时也能进一步贴近大自然。不难看出，确实好看啊！我说的是景色，各位好兄弟可千万别误会。还是老规矩，元气满满的一天从温馨早餐开始，这样的习惯他已经延续了2年半。而作为资深的露营达人，还得搭配一杯热气腾腾的手磨咖啡。至于吃完会不会进化为喷射战士，咱也不知道，咱也不敢问。反正我只能告诉你，好自为之。短暂休息后，小美决定离开这片土地，毕竟野外生活没有终点，享受世间所有的大好河山，才是露营达人所追求的最高境界。但我还是想替我一个朋友问一句，这样惬意的野外生活在哪报名？实不相瞒，他也想参加。